有苏无忌在旁边下黑手，中村野树就像是竹筒倒豆子一般，痛痛快快地吐口了。不到半个小时的功夫，把自己知道的事情全部交代出来了。但对于邓红宇是如何落入领风组手里的，中村野树并不了解具体细节，只知道此事和社长武田健太郎有关。当时就是武田社长派女儿武田羽衣把邓红宇送到了秘密训练基地，还特地交代此人所掌握的情报极为重要，关乎整个领风组的未来，让中村野树一定将人牢牢看住。而后来当雷蒙情报局的考克斯找上门来之后，少主武田风雨又临时通知说可以把这个华夏的老特工交给情报局，是死是活由他们来决定。武田健太郎现在人在哪里？苏无忌问道。中村野树摇了摇头，我真的不知道，我已经足足1年没有见到社长大人了。领风组的大部分业务都是由少主武田风雨来主持的。对了，他已经被你们炸死了。苏无忌继续问道。那这个武田羽衣呢？中村野树说道。我很少见到他，不仅是我，武田羽衣平日里也几乎不在领风组的高层面前出现。苏无忌皱着眉头，思考了自己从来到东洋之后遭遇的所有事情，把一些容易忽略的细节在脑海之中全部过了一遍，之后又问道：这么久都不露面，看来是个秘密武器了。他长得是什么样子？中村野树摇了摇头。应该不是秘密武器，据说这个武田羽衣从小体弱多病，好不容易才被社长养大，我也有好几年没有见过他出现了。那天武田羽衣带着手下把华夏老特工送来，但自己始终坐在车里没下车，我也就没见到真人。苏无忌眯了一下眼睛。那你听到他说话了吗？中村野树老老实实地说道。听到了，但他只是把车窗放下了一条缝，转述了武田社长的几句话，然后就离开了。苏无忌轻轻摇了摇头，他可不想看到线索在这里断掉。中村野树看着苏无忌的表情，连忙说道：我发誓，我说的都是真的，绝对没有半点刻意隐瞒。如果武田社长知道我背叛了领风组，我的下场可能比现在还要惨。苏无忌呵呵冷笑。但你一问三不知啊，中村野树既然如此，我还留你一命做什么？要不先拿你的儿子开个刀？不，中村野树连忙哀求道。我知道的都已经全部说出来了，你千万不要对我的孩子们动手，求求你了。苏无忌看了老哥一眼，眼神里的意思很清楚，应该是都榨干了。苏安邦拍了一下苏无忌的肩膀，说道：留他一命，我让国安来领人，接下来所有和邓红宇有关的事情我来接手，你别操心了，在东洋好好玩玩就行。苏无忌咧嘴一笑，说道：我哥说什么就是什么。苏安邦说道：等忙完了这2天，让弟妹请我吃个饭。苏无忌说道：那这顿饭你是吃不上了，因为你在东洋没有弟妹。苏安邦笑了。那你现场发展一个不行吗？苏无忌瞪大了眼睛。哥，你开什么玩笑？我是这么随随便便的人吗？苏安邦笑道：大哥呢？不知道神神秘秘的，不知道是不是跟哪个小嫂子约会去了。苏无忌说道：话说回来，老大可真是够猛的，比上次见面又猛了。苏安邦说道：你花在姑娘们身上的时间，约等于咱哥花在刀上的时间啊！苏无忌的脸涨红了。
苏安邦，你侮辱我，我从来不泡妞的。我说的是事实，光首都和林州的那几个都够你忙活一阵子的了。苏安邦笑着说道。不过这次过来之前，老苏还特地让我叮嘱你，童子身可不能破，还得继续保持。苏无忌苦着脸，爱保持着呢，简直快要被憋死了。苏安邦的笑容顿时浓郁了不少。好，那我回去一定跟老苏好好表扬你。不愧是我亲哥。苏无忌嘿嘿一笑。不过咱俩练的功法应该差不多，你的处男之身也保持着呢。这家伙还来找心理平衡了。苏安邦咳嗽了一声。当然了。苏无忌说道。那我心里就好受多了。苏无忌和同父异母的老哥分别了之后，并没有立刻回到深田家族的庄园里，而是给埃尼拉打了个电话，让他修改了一下之前的帖子，在中村野树的名字上加了个框框。不过这框框是虚线。终于，这沉寂了论坛再度热闹起来了。实线代表着死亡，那么虚线代表什么？活捉吗？应该是距离死亡名单发布已经过去了30多个小时了，还剩10几小时，名单上还有5个人。暗影天王能完成击杀吗？老子下注了20万，赌暗影48小时能搞定。我的天，他可不要输了啊！我感觉暗影不可能完成了，现在领风族肯定已经非常警惕了，说不定名单上的人都有可能跑到国外去了。苏无忌此时正坐在一台车子上，驾驶者正是中崎奈美。他已经换上了标准的忍者服，只是没有戴蒙面巾，玲珑的身躯被黑色紧身衣紧紧包裹着，热辣的曲线透着炸裂的吸引力。无忌，咱们接下来去哪里？中崎奈美问道。休整了一整天，他的情绪和体力都已经彻底恢复。现在，在东洋这个岛国，他就是最有威胁的战斗力。去捉剩下的所有人。苏无忌顺手拍了一下中崎奈美的大腿，说道：“给甲贺流报仇。”中崎奈美重重点头。苏无忌随后看了看手机定位，说道：“这伙人可能逃到京都了，咱们赶过去，正好把他们集体包个饺子。”中崎奈美的眼睛瞬间变得亮晶晶的，随后清晰的战斗意味从其中迸射出来。他已经不知道该怎么表达心中的谢意了。那一场爆炸明明是1天前才发生的事情，可在中崎奈美的记忆里，似乎已经变成了很遥远的事情一样。每每想起，便有些恍惚，恍惚到这一切都不像是真的。停顿了一下，苏无忌又说道：“当然不能捉得太快，得拖10几个小时，我还得顺便从论坛上赚点钱。”中崎奈美也知道黑暗世界的论坛，只是以往从来都不登录，而这一次在深田家族庄园里休息的时候，他捧着手机，把论坛里所有夸苏无忌的帖子全部都点了赞。你缺钱了吗？小商人说道。你要是缺钱的话，我可以给你的。苏无忌现在有了27个亿，说话口气都硬了许多。你能有什么钱？你最近赚的那点钱还不都是我给你的啊？中崎奈美很认真地说道。我可以打工挣钱呀，挣来的都给你。堂堂上人还要去打工端盘子吗？苏无忌摇了摇头，觉得有些好笑，又有点微微的心疼这个心思单纯的小上人。算了，你也不容易，挣的钱都留给甲贺流吧，要是不够，我再多分你一点。中崎奈美很认真地说道。无忌，你真的是个好人。其实我知道，别的男人给我钱的时候，或多或少都打我身子的主意，只有你只给钱，从来不想要身子。
苏无忌想起了这小上人握枪的样子，不禁没好气地说道：你怎么知道我不想要？钟琪奈美，因为你已经拒绝我了呀，而且你当时都硬，都成那样了，还能忍得住，定力真的好强。说到这儿，这熊大无脑的小上人居然由衷地露出了佩服的神情来。苏无忌想起了老哥的话，随后道：你先欠着在我要之前不许给别人。钟琪奈美有点怀疑自己的耳朵，你说什么？苏无忌觉得自己这么要求对方似乎有点不太合理，跟强买强卖一样，于是接着说道：在此之前我会让财务每个月给你10万美金，就当做是定金了，怎么样？钟琪奈美虽然知道那层膜不能用钱来交换，可听到苏无忌这么讲，她还是本能的有些开心。就算你不给我钱，我也不可能随便给别人啊。苏无忌说道：两码事，反正你要自爱，知道吗？知道了，我知道你是在保护我。钟琪奈美的声音里竟是透出了一股撒娇的意味，半开玩笑地说道：那就给你留着好了。在这小商人看来，就算是自己真的给苏无忌留着，他这个正人君子也绝对不可能要。真是个大好人。苏无忌听着这话，不禁觉得身体有点热。然而这时候钟琪奈美的手机响起，一看来电，他说道：是甲贺流的副门主冈本良太叔叔。苏无忌说道：忍者流派现在也用门主来称呼掌门人了吗？钟琪奈美一边把车子靠路边停下，一边说道：翻译成华夏语是这样的，我们这个副门主也是上忍呢，比我厉害。这话语里居然还有着些许骄傲的意思。钟琪奈美想都没想，便接通了电话。苏无忌见状摇了摇头，叹了口气。显然他都已经猜到这位副门主打电话来是要说些什么了。这现实的生活对于这位心思单纯的小上人而言，终究还是太残酷了些。电话接通之后，钟琪奈美甚至没等那边开口，便直接说道：冈本叔叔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让领风族为了爆炸案付出代价。我正在……然而他的话还没说完，电话那边的冈本良太就已经打断，沉声说道：钟琪奈美爆炸案的事情并不一定是领风组做的。什么？钟琪奈美立刻争辩道：冈本叔叔，你身在德弗兰西岛，并不了解现场的情况，这件事情就是领风组。他实在无法理解，领风组明明是甲贺流的主要敌人之一，为什么这位冈本副门主这次一改风格，要替他们说话？你说是就是。冈本冷冷说道：现在领风族已经快要被你们逼疯了，要对我们展开疯狂报复，而你在未得到流派高层授意的前提下擅自行动，极大的损害了甲贺流的利益，必须回来受罚。钟琪奈美有点懵逼了：冈本叔叔，我不明白你的意思。冈本良太一字一顿地低吼道：现在立刻返回德弗兰西岛。电话挂断了。钟琪奈美攥着手机，望着前方的夜色，眼眶渐渐变红了。那一双大眼睛里慢慢地蓄满了水光。他终于发现，提防着自己的不仅是死去的中川叔叔，还有这个平日里对自己不错的冈本副门主。或许整个甲贺流的决策层都是这样想的，最危险的活都是钟琪奈美来干，可到头来决策层最防备的就是他。苏无忌轻轻地拍了一下小上忍的大腿：不要让眼泪流下来。现实世界是残酷的，
中崎奈美并没有掌握甲贺流的绝对权力，那么做的越多，就越是会让那些站在后面的人忌惮。中崎奈美重重点头，然后用袖子擦了一把眼泪。你是成年人，这就是成年人的世界。苏无忌说道。当然，你们甲贺流的那些人，确实也太不是个东西了。中崎奈美点点头，抽泣了一下。他们都没有你好。顿了顿，他又问道：我错了吗？苏无忌说道：你从来没有做错过任何事，相信自己无愧于心就好。我无愧于心。中崎奈美咬着嘴唇，她的眼睛里还有泪水在打着转儿，但终究没有再流下来。所以你来决定名单上剩下的5个人，我们还杀不杀？苏无忌问道。杀。中崎奈美攥了攥拳头，道：如果不替那些死去的人报仇，那才是有愧于心。漂亮。苏无忌说道。中崎奈美听了，看了看中间的后视镜，我眼睛都哭肿了，不漂亮了。苏无忌拍了他的大腿一下。少废话，开车去京都。中崎奈美重重点头，油门踩到了底。于是苏无忌惊奇地发现，这个熊大无脑的小上人居然还能拥有不错的车技。像他这种脑子不太好使的人，难道不该是连雨刮器和转向灯都分不清的吗？这一趟车程起码6个小时，苏无忌说道。你先开车，我睡一觉。中崎奈美：好呀，你放心睡，到了我叫你。苏无忌眯了半小时也没睡着，他说道：你有没有想过此事过后到底要不要回德弗兰西岛？中崎奈美轻轻咬了咬嘴唇，下了决心。我要回去，我要解释清楚，证明我对甲贺流没有2心。他的鼻孔长长的出了一口气，道：没有人认为你对甲贺流有2心，而是那些决策层想要更稳妥的拿捏你，这对你来说就是一场服从性测试。苏无忌知道自己是旁观者清，可中崎奈美从小就在甲贺流长大，让他直接与那些平日里看起来关系不错的师长们撕破脸，甚至拔刀相向。以这小上人的性格，肯定是不可能做得到的。中崎奈美说道：我知道他们心中对我已经不爽了。不急啊。停顿了一下，苏无忌又说道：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你真的回了德弗兰西岛，等待着你的可能是一场杀局？中崎奈美沉默了半分钟，才带着请求意味说了一句：你能陪我回去吗？苏无忌：我本来就是这样想的。中崎奈美的唇角翘起，露出了一个颇为让人心疼的笑容。谢谢。这一次，之前忍了许久的泪水终于再一次的从眼睛里流出，缓缓划过那清纯绝丽的容颜。京都郊外的半山腰，一处度假山庄里，3男1女正坐在桌边，每一个人都是眉头紧锁，面容阴沉如水，明显心情皆是糟糕到了极点。他们的眼球里布满了血丝，黑眼圈很重，显然已经很久没有好好休息了。中村野树隐藏得这么好，连我们都找不到，却仍旧被暗影天王发现了踪迹。而活捉，从现在开始，我们必须调集所有的力量，拧成一股绳，全力防备对方的袭击。说这话的是水谷龙太，领风组的火力部部长。这个火力部就是专门掌管军火的部门，不管是领风组的对外军火贩卖走私，还是对内的武器提供，都是这个部门来负责。显然，水谷龙太的名字之所以上了死亡名单，就是因为苏无忌把早餐店那天的高爆炸药算在了他的头上。在那名单出来之后，平野大辉就已经立即脚底抹油地跑到新加坡去了。他这样
还算比较明智，起码不用像我们这样留在国内硬抗暗影天王。出生的叫原田永哉，平时主管领风组的对外贸易，年轻之时也是武士出身，实力也达到了中级。只是后来晋升管理层，武道便荒废了下来。只是这原田永哉说是掌管对外贸易，可手底下的具体业务基本上都是军火走私和人口贩卖，每年能够给领风组攫取巨额的利润。我们现在就算是想出境也来不及了，暗影天王的手下肯定已经监控了东洋所有的机场和港口。另一个名为大野青衣的老男人说道：真是该死，领风组怎么就非要惹上这家伙？显然时人已去其武，这种暗杀的阴影，这让领风组的高层们个个恐慌，他们根本不想在这样的阴影下多待一秒。水谷龙太说道：大野青叶，这种话就不需要你来讲了，如果不是你那个好徒弟搞了一场恐怖袭击，我们怎么至于落到现在这种田地？那位行事嚣张的少主武田风雨就是大野青衣的弟子，从武田风雨小时候起就一直跟着大野青衣学习武道。这大野青衣的实力曾经也是中级武士的巅峰，无限逼近高级武士，只是现在年纪大了，身体机能倒退，实力还是出现了一定的下滑。显然苏无忌把大野青一列上了死亡名单，也是把徒弟犯的错算在了老师的头上。这里的唯一一个女人叫太田英美，她今年47岁，双鬓已经有些微微发白了，但身材曲线仍旧在，而且依然能从面部线条中看出来，她年轻的时候必定是个颜值相当不错的美女。据说太田英美曾经是社长武田健太郎的情人，直到现在她仍旧掌管着领风组的财务大权。领风组的社团成员加上旗下众多产业的公司成员，人数高达5万以上，这数字已经超过当年的山本组了。所以每天从太田英美手底下所流转的资金堪称天量。领风组内部没有谁认为太田英美和武田健太郎之间是纯洁的，毕竟财务这种管钱的事儿，就得交给自己的女人来负责才行。社长大人怎么说？水谷龙太看着太田英美说道：咱们内部的高管都被挨个点名击毙了，社长怎么还能坐得住？太田英美沉声说道：我有很长一段时间没有见到社长了。水谷龙太继续问道：人见不到就算了，连电话也打不透。太田英美说道：只有社长联系我，我没有资格联系他，一直都是如此，我只是他的下属罢了。水谷龙太叹了口气：也许我们是死是活，对社长大人来说无关紧要，功高盖主的老部下们没了，他就可以顺水推舟地安排自己的子女们来坐上我们的位置了。水谷君慎言。太田英美厉声说道：社长不是这样的人。水谷龙太冷笑了2声道：我懒得跟你吵，社长如果在乎我们的性命，他怎么可能到现在还不露面？就算人不在东洋国内，打个电话派点援兵总是能做到的吧。水谷君，我知道你心里有气。太田英美摇了摇头：但你要知道，就连少主武田风雨死了，社长也同样没发一言。掌管对外贸易的原田永哉说道：现在我们也顾不得那么多，只要做好这间度假山庄的防守，把这里打造成铁桶阵，暗影天王一时半会儿就攻不进来。然而就在这时候，一名手下急匆匆地跑了进来，说道：不好了，在黑暗世界的论坛上，
平野大辉的名字被打上了黑框。啪！原田永哉手里的茶杯直接掉在地上，摔得粉碎。就在几分钟之前，他还认为平野大辉的选择是最明智的。如今东洋国内那么危险，待在新加坡可安全多了。可是谁能想到，这暗影天王的手居然能伸得这么长。新加坡虽然不大，但好歹也是个安全性极高的国家。想要在这么短的时间里从其中找出一个藏得很好的人来，怎么可能做得到？这一瞬间，这4位领风组高层的心底皆是有着浓烈的凉气冒出来。与此同时，苏无忌看着论坛里平野大辉的名字被打上了黑框，明显有些震惊。他立刻给埃米拉打了电话。这黑框是怎么回事？谁弄死的平野大辉？苏无忌本来还想把这家伙留到48小时之后再动手来着。是埃洛文天王让我改的。呵，艾米拉说道。我也没让埃洛文那么快就把他弄死。苏无忌正在无语中，结果埃洛文的电话打进来了。漂亮的埃洛文小姐，你这效率也太高了吧。苏无忌无奈地说道。和咱们事先商量好的不一样，严重的影响了我的赚钱大计啊。埃洛文此时正站在一处公寓楼的顶层复式房里，他看着面前的男人尸体，语气里透着凝重，说道：不是我杀的。怎么回事？苏无忌眯了一下眼睛。除了你，我没有让别人去新加坡。埃洛文说道。我来到这里的时候，他就已经死了。在距离这处公寓楼500米的位置，停着一台贴着深色膜的商务车。2个男人正迅速来到车边，鞠了一躬，对着坐在后排的女人说道：叶皇大人目标人物已清楚。女人什么都没有讲，车窗无声关上，车子缓缓驶离，汇入拥挤的车流中，似乎从来没有出现过。平野大辉的突然身亡，让在场的4位领风组高层全都脊背生寒。水谷龙太起身，表情郑重地说道：现在不要再去讨论任何一个已经死去的人了，我们应该抓紧盘查一下这座山庄的防御，避免再出现任何漏洞。他已经把能够临时调来的热武器全部调来了，同时也跟京都警视厅负责人打过了招呼，一旦这边开战，就请警视厅立即武装介入。原田永哉说道：起码有700人层层设防，这里现在就是一座堡垒。大野青衣却摇了摇头。虽然表面上看起来人数不少，但是这700人并不是个个精锐，相反，有一大部分连低级武士都不是。水谷龙太说道。但是我相信，如果暗影天王敢在这里把700人全屠了，那么他一定会比我们先被定性为恐怖组织。太田英美摇了摇头，眼神开始变得有些阴鸷。他说道：静观其变吧，如果能熬过这一劫，我一定找到武田社长，请他对暗影天王和游侠神殿展开灭族报复。水谷龙太出去巡视了一圈，半个小时之后才回来。他说道：不会有任何问题，无论是强攻还是渗透，不付出伤亡1000人以上的代价，他们都进不来。原田永哉沉声道：如果咱们和暗影天王用热武器在京都打起来，那么警视厅多久可以到达？水谷龙太说道：我都安排过了，他们会用最快的速度赶来的，甚至可能会出动特殊奇袭部队。CG 也会来。听了这话，原田永哉稍稍地放下心来。无眠的一夜后，苏无忌已经赶到了京都。此时，在度假山庄1000米之外的山顶公园中，他正举着望远镜，看着正沐浴着阳光的山庄，说道：
都凑齐了，正好一锅端。崔西说道。防御还挺严密的，我粗略地扫了一下，起码600人以上，山庄的几面都有重机枪阵地，有点意思。旁边一个留着莫西干发型的凶悍壮汉哈哈一笑。在东洋的京都搞出这么大的阵仗，光是想想都让人觉得很兴奋。这货就是汉密尔顿，游侠神殿的天王之一，跟穆东升、穆子阳父子俩打过照面。崔西也是咧嘴一笑，怕是轰轰烈烈地搞完了这一场，咱们几个都要被定性为恐怖分子了，我已经迫不及待了。他们的脸上丝毫没有担心打不过的意思，更不担心自己会被当成恐怖分子。蒙着面的小上人说道：我可以潜入进去破坏他们的防御阵地。崔西看了看他，啧啧说道：我说影子的实力就是强，泡妞水平快要赶上我了。苏无忌呵呵一笑：你一个靠吃药才能维持的，有什么脸来嘲讽我？我那次是几天没睡觉，状态不好，偶尔吃一次罢了。崔西立即反击：怪不得你把埃洛文支到了新加坡，原来是不想让他看到你的漂亮小忍者。苏无忌说道：别扯淡，我和奈美不是那种关系。崔西说道：小忍者，你说你是不是他的人？中崎奈美不禁想起了苏无忌答应每个月给他的10万定金，于是很坚定地说道：是他的人。崔西一拍手：你看，人家都承认了，你这个负心汉。苏无忌：你给我闭嘴！我什么时候得到过埃洛文的心了？汉密尔顿懒得理会这俩人的幼稚斗嘴，他说道：咱们来的人也不少，干不干我都快忍不住了。苏无忌说道：慢慢来。说着他拍了拍小上人的肩膀：等天色暗下来你就潜进去，注意安全，制造混乱，只袭击重点目标，不用大开杀戒。汉密尔顿摸了摸自己的莫西干发型，咧嘴笑道：就是大开杀戒的活儿交给我们。苏无忌担心单细胞上人记不住这些，又叮嘱了一句：记住了吗？我都听你的。中崎奈美点头，样子显得很乖巧。崔西看着此景，有点羡慕，自己怎么就找不到那么乖巧懂事的女孩子呢？其实龟缩真的不是个好主意。苏无忌面带嘲讽地说道：他们只能闷头挨揍，不敢主动出击。汉密尔顿说道：可惜了，这是在东洋的大都市，不然咱们直接搞一波火力覆盖，省时省力。苏无忌拿起了一旁的狙击枪，单膝跪地，把枪管架在一旁的大石头上。趁着现在是白天，先给他们预热预热。随后他盯着瞄准镜，顺手拍了一下站在身边的中崎奈美。奈美，你可以去做准备了。只是这一下拍的不是大腿上，而是大腿往上。啪的清脆声响落入了崔西和汉密尔顿的耳朵里。小上忍被打得往旁边一跳，明显受了惊。不好意思，打错地方了。苏无忌咳嗽了一声，说道。崔西叹了一口气：我发誓，影子，你下次再当着我的面秀恩爱，我就让你变成太监。汉密尔顿：切下来都不解恨，还得扔油锅里炸成小油条才行。蒙面惊后，中崎奈美轻咬了一下嘴唇，对苏无忌说道：那我先走了，你也小心点。说完他低头走开。那被打过的地方有些微酥微麻的感觉。苏无忌的手重新扶住了枪身，其实他也在感慨小上人的天赋异禀。刚刚那一巴掌的真实触感比表面上看起来还要惊人得多，因为这一巴掌
苏无忌觉得自己的枪身和弹匣又开始变得火热了起来，这种热量迫切的需要释放。于是他简单一瞄，直接扣下了扳机。一声枪响，火热的子弹从狙击枪口中爆射而出。在那度假山庄门口的重机枪阵地上，一名领风族武士的肩膀中弹，当场栽倒在地。现场顿时一片混乱，布防的武士们开始手忙脚乱地寻找子弹是从什么地方射来的，却根本找不到。崔西举着望远镜，笑眯眯地说道：“嘿，你这不行了，怎么没直接打死啊？”苏无忌说道：“我故意没打死。”汉密尔顿呵呵一笑：“手下留情，妇人之仁。”随后他看了看身旁的单兵火箭筒，忍得好辛苦。像他这种暴力分子，早就按耐不住的想搞上一场屠杀了。要不是游侠的老大天天以暴制暴的强压着这货，游侠神殿说不定早就被定性成恐怖组织了。你这四肢发达头脑简单的家伙知道个屁呀！苏无忌没好气地说道：“伤员越多，他们的精力被牵扯的就越多，明白吗？”说着他再度扣下了扳机。山庄里一个巡逻的领风族武士当即被打断了一条腿。这两枪让山庄立刻陷入了混乱和恐慌之中。不过和苏无忌所预想的一样，水谷龙太等人并没有选择派人出来攻击，而他们手底下的700多号人里，也没有能隔着上千米还能成功命中目标的狙击手。就这样，苏无忌和崔西时不时地更换位置，放上几下冷枪，再加上游侠神殿的几个狙击小组灵活射击，让这山庄里的领风组成员时时刻刻处于紧张之中。大半个白天过去了，距离苏无忌的48小时赌约还差最后1小时。黑暗世界论坛里的人们比这座山庄里的领风组成员还要焦躁不安。等了那么久，最后那4个名字迟迟不被打上黑框，已经有不少人迫不及待地开始问候暗影天王的祖宗了。对于苏无忌而言，祖宗哪有赚钱重要？现在山庄里的领风组成员已经死了3个人，重伤42人。暗影天王的总攻还没开始，我们就损失了那么多战斗力。原田永哉已经彻底坐不住了，他说道：“我们都错了，集体龟缩在一起绝对不是个好主意，不如大家四散逃灭。”太田英美冷冷说道：“你如果逃了，那么平野大辉的结局现在已经发生在你的身上啊！”原田永哉的恐惧情绪实在是无法控制了。那怎么办？逃位也得死，躲着也得死，不如现在直接站出去，让暗影天王把我们挨个枪毙算了。然而就在这个时候，100米开外度假山庄的主建筑忽然起火了。由于这是木质结构的房屋，火势一起便开始迅速蔓延。这是小上人的杰作，他在坚决执行制造混乱的命令。其实火苗刚刚烧起来的时候，就已经有领风组成员发现了，但在中崎奈美的鬼魅速度之下，他们根本没有任何发生事情的机会，甚至都看不清是谁袭击了自己，便直接重伤昏死。灭火，快叫人去灭火！原田永哉喊道。然而当灭火的人开始冲上前之后，外围的枪声已经骤然响起来了。沉寂了半个小时的狙击枪再度开火了，凡是跑出去的都是活靶子。眼看着前去灭火的领风族武士一个个倒下，水谷龙太吼道：“隐蔽快，隐蔽快！”光是这一波起码就死伤20人。而这时候另外一幢木质小楼
也开始了熊熊燃烧。这简直像是在夜色下点燃了巨大的火把。我不等了，我要撤退，再等下去就是坐以待毙。原田永哉立刻起身，快步向外走去。你给我回来，除去死得更快。水谷龙太吼道。然而原田永哉根本不顾他的阻拦，直接上了车。他不仅自己走了，还带走了自己的100多名手下。一排车队强行挤开了机枪防御阵地，径直向山庄外面开去。法克，等了这么久，终于到我了。汉密尔顿咧嘴一笑，笑容颇为残忍。他抹了一把自己的墨西干发型，然后扣下了火箭筒的扳机。轰！原田永哉所乘坐的那台商务车瞬间炸成了一大团火光。原田永哉的车子生生被轰碎了。这无比剧烈的爆炸让混乱的山庄里陷入了短暂的寂静。领风组的成员们个个惶恐到了极点。在过去的10来个小时里，暗影天王那边根本没有发动什么大规模攻击，就已经轻轻松松地击穿了他们的心理防线，搞得700多人溃不成军。混蛋！混蛋！水谷龙太大声吼着。我让他不要走，他非要赶着去送死。不然还能怎么样呢？大野青衣说道。留下是死，出去也是死，无非是多活几分钟罢了。说着，他也站起身来，向外走去。你去哪里？水谷龙太喊道。孤身一人离开，总好过原田永哉这种兴师动众的车队，起码不那么显眼。大野青一头也不回地说道。他准备偷偷走。在有山庄里的水谷龙太和太田英美吸引火力的前提下，这确实是眼下最好的选择了。更何况大野青衣虽然年纪大了些，身体机能下降，但战斗水平依然可以保持在中级武士的水准，不可小觑。然而他们都只顾着警惕远程火力打击，却完全不知道一个上忍已经提前潜入了这山庄里。唰，仿若一阵风吹过，中崎奈美那犹如鬼魅一般的影迹出现了。大野青衣还没来得及走到山庄围墙边呢，心中就涌出了一股极为不妙的预感。紧接着数道破空声响起，大野青衣抽出了随身长刀，想要反身格挡，但根本没来得及挥动，3枚手里剑就已经命中了他。腹部、左腿、肩膀3处中招。哈哈！大野青衣发出了一声痛苦的闷哼。这3处伤势虽然不会立即致命，但在这种关头受了这样让他行动受限的伤，和等死根本没有任何的区别了。中崎奈美本想继续攻击，可是这时候一个强壮的身影已经抢先数步，直接冲到了大野青衣的面前，居然是汉密尔顿。他的重拳已经狠狠落在了对方的胸口上。砰！大野青一口喷鲜血，身体倒飞而出。然而这可不是结束，汉密尔顿的身形已经爆射而出，紧跟而上，冲出10几米之后，一把抓住了大野青衣的脚踝，将还在倒飞的对方生生扯了回来。随后汉密尔顿一记蛮不讲理的凶狠膝撞，直接命中了对方的后腰。于是中崎奈美便看到大野青衣的老腰向后弯折，呈现出了一个触目惊心的反向角度。哈哈！一声惨叫，这个老武士的腰椎直接被这一下生生撞断了，大小便瞬间失了禁，而汉密尔顿直接把他往地上一扔。大野青衣趴在地上无比痛苦地大吼着。
根本感知不到下半身的存在了。汉密尔顿冷笑道：我可听影子说过，领风组贩卖的那些女孩有不少都被你这个老东西玩过了，你可真该死啊。说着，他陡然抬起了脚，重重踏在了大野青衣的颈椎之上，这脖子直接被踩扁了，颈椎彻底粉碎。大野青衣的脑袋一歪，当场便断了气。汉密尔顿看了看对方的尸身，呵呵一笑，随后一脚飞起，大野青衣的尸体直接被踢出了几十米，落在了水谷龙太和太田英美的面前。也许是由于之前汉密尔顿一脚踏碎了颈椎，使得头部和脖子只剩一层表皮连接，被丢了这么远，这层表皮再也支撑不住了。大野青衣的脑袋脱离了尸身，骨碌碌地滚向了一边。这场景实在是过于血腥和惊悚。看着大野青衣的惨状，水谷龙太和太田英美皆是浑身发冷。他们本来还指望着京都这边的警视厅可以制止这场战斗，可现在暗影天王这边动手突袭的速度实在是太快了，手段又是暴力之极，根本不给警视厅反应的时间。汉密尔顿在把大野青衣的尸体踢飞了之后，对中崎奈美说道：小美女，你下手还是太仁慈了，不要跟你那个小男人学，学不出什么好东西来，打架的技巧要跟我学，知道吗？中崎奈美本来还准备听一听这个墨西干男人的建议，可一听对方在说苏无忌的坏话，心中立即有点不爽了。他说道：为什么要跟你学？你又不一定能打得过我。哼，本上人还是有一颗骄傲的心的。顿了顿，中崎奈美补充了一句：还有，你不许再说无忌的坏话了。汉密尔顿呵呵一笑：还真是懂得维护自己的小男人啊。他说罢，大步朝着水谷龙太和太田英美走了过去。看着这位下手极重的暴力猛男，水谷部长此刻已经浑身如同筛糠一样了。他双膝一弯，直接跪下，高举双手喊道：我投降，不要杀我，不要杀我。太田英美身为女性，表现倒是比水谷龙太勇敢了许多。她掏出了一把匕首，闭上了眼睛，手中的刀锋直接朝着自己的左胸口扎了过去。虽然之前一直惧怕死亡，可是此刻当真的要投降的时候，太田英美居然充满了赴死的勇气。然而就在刀锋即将刺入胸口的时候，太田英美的手腕却被一只极为有力量的大手抓住了。哼，我不让你死，你就不能死。汉密尔顿的五指一用力，太田英美的手腕直接被捏碎了，那把匕首也随之掉落在地。身为武田健太郎的女人，你掌握的东西可不少，要是让你就这么死了，太可惜了。汉密尔顿呵呵冷笑，剧痛让太田英美的面色再度白了几分。随后汉密尔顿提起膝盖，重重地顶在了这女人的腹部。这一下着实有点暴力了，后者立刻倒在了地上，浑身抽搐，人事不省。崔西这时候也从一片混乱中走了过来，他打了个响指道：10人名单，一个不漏。看到几个大佬相继挂掉，那几百个领风组的普通成员再也没有了顽抗到底的想法了，皆是落荒而逃。中崎奈美往四周看了看，说道：无忌呢？他独自一人去拦住警视厅的支援队伍了，你快点去帮忙吧，不然他要被人家的机枪打成筛子了。崔西笑呵呵地说道，他看起来倒是丝毫不担心。唰，
仿若一阵风吹过，钟崎奈美已经从原地消失不见了。啧啧，这么护肤的女人，我这辈子怎么就从来没有遇见过呢？崔西忽然想起了什么，看了一眼手表，然后说道：差点忘了重要的事情，48小时差点过了，本天王可压了影子300万。汉密尔顿着急上火地说道：我也压了300万美金，快打电话。于是他立刻给某位超级黑客打了电话。艾米拉，死亡名单上所有人都搞定了，俘虏了2人，你记得打上黑框。崔西催促道：快，防止时间超过了。为了证明这一切，崔西还专门拍了好几张现场的照片发给了艾米拉。1分钟后，黑暗世界论坛再次沸腾了。48小时之内团灭死亡名单上的所有人，还有现场照片为证。帖子疯狂刷屏，都在感慨这暗影天王实在太强了。而崔西和汉密尔顿则是没有丝毫抢功的意思，他们乐滋滋地看着账户里的数字，已经开始盘算着今天晚上去哪里消费了。崔西说道：我要把飞田新地整条街都给包下来。汉密尔顿呵呵一笑：你的硬度不允许你这么做，给我留半条街。而这个时候，苏无忌正站在通往度假山庄的必经之路上，手中的紫色软剑垂在身侧，散发着夺命的光。在他的前方有着10几台警用防爆车和装甲车。事实上，由于京都地区领导者和领风组有着极为密切的关系，在收到了水谷龙太等人的求援之后，当地的某位掌权者并没有让警视厅的普通警察出场，而是直接安排了 CT 来平息这场混战。SET 就是东洋的特殊集袭部队，具体职能类似于华夏的特警。让开！ SET 京都分队的队长盯着苏无忌吼道：如果不让，装甲车的履带会从你的身上碾过去，你的身体也会被我们的子弹穿透。他之所以没有立即开枪，是因为认出了对方那把紫色长剑。据说这个拿着紫剑的男人，就是那位让整个领风组高层都闻风丧胆的暗影天王。这未免有点年轻的过分了吧？现在在军部和警视厅内部都已经快把这个暗影天王传得神乎其神了。都说此人武力堪比巅峰上任，100米之外即可取敌人首级，个体战斗力冠绝东洋武道界。对于这样的顶级武者，哪怕对方只是孤身拦路，全副武装的 CIT 队长竟然也不敢轻举妄动。退回去，你们还能有命在。苏无忌淡淡说道：不然我不介意跟赛体爆发一场火力冲突。说着，他扬起了紫色软剑。随着他的这个动作， CT 每个人都无比紧绷，手指全部都放在了扳机之上。可是队长却始终没有下达开枪的命令。相反，队员们都看到这名队长的脸上已经布满了冷汗，身体似乎在微微发抖。因为随着苏无忌扬起长剑的动作，两侧的山坡上已经站出了上百人。在月光之下， CT 队员们已经辨认出来，在山坡上的那些人手中，光是加特林的 M1346 管机枪，少说就有10几挺。在东洋境内搞出了这么多重火力，你们这是恐怖主义。队长艰难地说道。林峰组炸死那么多人，你们不抓他们却来抓我。苏无忌呵呵一笑，老子今天就是要以暴制暴。队长吼道。你要是敢这么做了，我保证你不可能再离开东洋了，给我准备开枪。而这时候，一道仙影如风般飘到了现场。
这速度实在是太快了，落在对面那些 CT 队员们的眼中，似乎是道道残影凝聚成了一个人，正是中崎奈美。他一把扯掉了自己的蒙面巾，冷冷说道：我中崎奈美以上忍的名义发誓，如果你们谁敢对他开枪，我将追杀到天涯海角，不死不休。看着这小忍者拦在自己身前的坚定样子，苏无忌是真的有点感动。虽然他和中崎奈美之间是有着一些金钱联系，但那绝对不是他们之间关系的决定性因素。那位 SAT 的队长是真的感觉到很头疼了。这暗影天王在东洋境内搞出了这么多热武器，这不就是妥妥的恐怖分子行径吗？ CT 的职能本来就是要反恐防暴的，可这群恐怖分子无论是武器还是人数都特么的强于自己，而且还有一个上忍放出话来要对他们进行终身追杀。这可是上忍了，这还怎么打？这特么的该直接让军部出动防卫队啊！可要是就这么撤了， CT 的脸也别要了。我再说一遍，我是甲贺流上忍，整个东洋没有人比我更擅长隐匿暗杀。中崎奈美强调了一遍。如果你们还想继续对暗影天王攻击，那么我保证你们没有人能见到明天的太阳。CT 的队员们都已经心生退意了，而队长的脸部肌肉哆嗦了几下，手指离开了扳机，放进了衣服口袋里。在要脸和要命之间，这队长果断选择了后者。喂喂，他从口袋中拿出了自己的手机，放在耳边。什么？好的，我知道了。旁边的手下人看了看，队长的手机屏幕根本就没解锁，压根没有任何电话打进来。好的，我立刻撤，请部长放心。这队长说道。随后他一挥手，部长有令，立刻收队。这一系列演技真的很僵硬，很尴尬，但却让所有 CT 成员们松了一口气。毕竟任务是公家的，但命可是自己的，谁也不想被那么多加特林机枪突成筛子。等到他们全部撤走，中崎奈美才稍稍松了一口气。他转向了苏无忌，说道：你没事吧？苏无忌伸出手来捏了捏中崎奈美的脸。奈美，你刚刚挡在我前面的样子还挺迷人的。小上人悄然红了脸，眼睛亮晶晶的。他一转身轻轻抱了一下苏无忌。谢谢你为我报仇，那些死在早餐店里的人们应该可以安息了。这一次他的眼圈仍旧红了，但与之前所不同的是，打着转儿的眼泪终于没有再落下来。小上人也在成长，还不够，要让他们更加安息才是。苏无忌摇了摇头，转脸看向了山脚下。在那儿已经停着一片车队了，明显是堵住了 CT 队员们的返回之路。那些车辆全部都是军用装甲车。CT 队长的眼皮再度狠狠跳了跳，忍不住地骂道：没完了，是吗？全副武装的深田雪乃正站在装甲车前，冷冷看着 CT 的车子靠近，随后一挥手，于是上百个枪口便对准了对面的 CT 车辆。那个队长的头都大了，他跳了下来，走到深田雪乃的面前。少校，你们要做什么？为什么要用枪口对着我们？深田雪乃掏出了一张纸，在他面前亮了亮，淡淡说道：通知你们一声，联合国反恐部门在讨论之后已经得出定论，将早餐店遇袭一事定性为恐怖袭击。终于定性了，这就是苏无忌之前所追求的结果。原来是这样。这队长抹了一把头上的冷汗，有点后怕地说道：还好，是哈。他不禁有些庆幸，
幸好刚刚做出了撤退的决定，否则自己不就成了恐怖分子的帮凶了吗？至于那山庄里的几个领风组高层，就算是活下来，这辈子也是翻不了身了。人们再度谈论起这几个倒霉蛋的时候，只会认为他们是恐怖袭击的参与者。而今天晚上在这山庄里所爆发的枪战，也将被定义为反恐战斗。深田雪乃继续说道，赛提的首都总队长已经被控制，大阪警视厅的负责人已经被逮捕，而你们作为今天晚上行动的参与者，全部都要接受调查。我们一枪未发，遇人未伤。这队长看着对面那碎冰一般的眸子，没好气地说道，这也要接受调查。深田雪乃根本不跟他解释，一挥手，缴了他们的械。那队长见状叹了口气，把枪扔在了地上。而那些 CT 队员们同样根本没有任何的反抗意志，干干脆脆地把手中的枪放了下来。那队长似有所觉，扭头往远处的山腰上看了一眼，又看了看深田雪乃，恍然道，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接下来怕是东洋政界要地震了。那位年轻的暗影天王可真是好手段啊。深田少校目光清冷，声音淡淡，替某人遮掩了一句，这和暗影天王无关，全部带走。一场团战过后，死亡名单上点到的所有人，要么身死，要么俘虏。暗影天王吹过的牛逼，居然一个不漏，全部实现了。黑暗世界的论坛再度沸腾了，好事者们巴不得暗影天王早日回到欧洲，毕竟他在哪里，哪里才能热闹起来。苏无忌已经回到了深田家族的庄园里，痛痛快快地冲了个澡。这东洋的传统建筑隔音真不怎么样，在他擦身上的时候，还能听到小奈美在隔壁哗啦啦冲淋浴的声音。苏无忌看了看叠放在一旁的干净和服，随手丢到一边，穿上了自己的裤衩和背心。他终于想起来某件事，但也不着急，悠哉悠哉地躺在了床上。住在隔壁的小上人还在哗啦啦地放着水，也不知道一个澡怎么就洗了那么久。苏无忌并不清楚的是，中崎奈美洗澡的时候，脑海里全部是她的样子。于是这个澡就洗不完了，越洗越难受，感觉无论如何都冲不干净了。苏无忌这时候才慢慢悠悠地找出手机，打了个电话给艾米拉。现在你可以修改一下死亡名单了，把水谷龙太。艾米拉说道。现在还改什么哟？窜西天王在2个小时前就已经让我改过了。什么？苏无忌大惊失色，直接从床上跳了起来。窜西天王说，他和汉密尔顿各投了300万，一定要让黑暗世界在第一时间知道你胜利的消息。艾米拉说道。混蛋，这群混蛋！苏无忌没好气地说道。我真想把这俩家伙阉了。重创领风组的所有喜悦都已经不翼而飞了。他随后打了个电话给小格雷，显得有点底气不足，毕竟100万美金就这么赔掉了，着实抬不起头来。小格雷那啥，不好意思。苏无忌咳嗽了2声，说道，我这个时间点打电话给你，是不是打扰你睡觉了？小格雷，没，我也没睡着呢。他有点不适应苏无忌这么有礼貌，而苏无忌也觉得，怎么这小财务的声音听起来似乎有点底气不足的样子呢？赔了100万，不好意思，都怪崔西那个混蛋提前走漏了风声。苏无忌说道。要不是他，我今天晚上保证大赚特赚。没关系呢。小格雷犹豫了一下，说道，赌博不，投资
谁还没有个赔钱的时候？哼！苏无忌一愣，随后道：小葛磊，你怎么这么善解人意？是不是吃错药了啊？怎么最近变得这么不正常？你才吃错药了，赔钱才好呢，省得你有钱就乱泡妞。小葛磊没好气地说罢，便挂断了电话。苏无忌看着被挂断的通话，感觉舒服多了，说道：哎，这才对嘛，小财物就该这样。刚刚人家一喝声细语起来，他整个人都不好了。然而在挂断了电话之后，小葛磊打开了手机，看着皇后酒吧的公户，哼哼了2声。哼，投资之神小葛磊居然也亏钱了。他随后打开了自己的私房钱账户，看着里面那远大于500万美金的一长串数字，摇了摇头，给老爹打了个电话。为斯塔德迈尔，给我转500万美金。小葛磊毫不客气地说道：要是我10分钟之后还没有收到钱，就别指望我下次还回去看你。财神老爹在那边诧异地问道：我的宝贝女儿，你过的是什么苦日子，连这点钱都拿不出来了？小葛磊没好气地回答：我让你转你就转呗，问那么多干什么？烦不烦？记住，我就给你10分钟啊。说完，他直接把电话挂断了，随后拍了拍自己的小胸脯。好险，一定不能被臭老板发现我亏了500万美金。而此时，在一处小岛上，一个老人和一个姑娘正坐在沙滩上，听着海浪声，沉默许久。老人的眼睛里有着强烈的不甘与愤怒，而姑娘的眼中则是透着平和与希冀的光，似乎已经看到了更加美好的未来。父亲，您就在这里好好休息。领风组需要一场新生，而您和您的那些老部下们都太过短视，只会将这新生命扼杀在摇篮里。雨衣，我真的是错看了你。这姑娘再度轻启红唇。领风组内部有太多尸位素餐的人，从这个意义上来讲，我还要感谢暗影天王。愚蠢。老人说道。经此一役，领风组元气大伤，没有10年都别想恢复往日鼎盛。我真的很遗憾。这姑娘说道。遗憾您到现在都没看明白，如果领风组在武田风雨的手里，才真正是朝着末日在夺命狂奔。他随后站起身来，望着黑漆漆的海面。交给我，一切都会更好的。